好，来，同学，请你看到单选题第5题。好，单选第5题呢，他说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那我们来看一下这5个选项哦，它的问题。来，第一个存在角度西塔满足12倍的 cos 3次方西塔减掉9倍 cos 西塔加4等于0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把第一个选项做点整理哦。我们把3倍提出来，你发现里面变成4倍的 cos 3次方西塔减掉3倍的 cos 西塔，然后呢？加4等于0。好，这时候呢，你要注意一件事情哦。我们为什么要把它提出来？你发现这个东西好像有点眼熟，它叫什么呢？它叫做3倍角的公式，是 cos 的3倍角公式。所以，当它把它整理完以后，我们就得到了3倍的 cos 3西塔哦，3西塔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加4移到右手边，变成减4。接下来，请你把3除过去，你就发现呢。我得到了一个式子，叫做 cos 3西塔等于负的4/3。来，同学，请问这有可能吗？我们说过了 cos 西塔呢，它基本上值域介在正负1之间，哦，正负1之间。所以，当你超过负1的时候，有没有办法找到西塔呢？没有办法，所以这是错的。好，接下来请你看到第2个选项。来，这个选项它说存在角度西塔呢满足2倍的 sin 西塔加上3倍 cos 西塔等于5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如果我要满足这个5的话，那 sin 是不是要比较大一点，或者是 cos 要大一点呢？但是呢 sin 跟 cos 我们刚刚讲过值域的部分呢，哦最大是1嘛。那我们看一下 sin 如果是1的时候 ，cos 呢它就一定是0哈。那么 cos 如果是1的时候呢 ，sin 就会变成0。所以这时候有没有办法2个同时都1得到5嘞？没有办法，所以这个也是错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3个选项。第3个选项说呢，存在角度西塔满足2倍的 tangent 西塔减掉 tangent 西塔减掉2012等于0。好，这个东西呢，我们要先考虑一件事情，就是呢，我求出来的解哦是长怎样的？还有我们要考虑 tangent 西塔的值域。好，那 tangent 西塔值域啊，我们看到它叫做 tangent 西塔属于任意实数，我们之前都有画过哦它的值域图。那它的函数呢，基本上包含所有的实数，也就是说，只要我找到有解，只要我的方程式有解，那我就一定可以找到一个角度满足哦我的值域。好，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去看一下方程式的判别式，所以 b 平方减掉4倍的 ac。b 平方减掉4倍 AC， 发现呢，我最后面常数是负的2012，所以最后整体加起来会大于0。大于0的话就有解，有解的话我就一定可以找到一个实数，哦，一个角度呢满足我的这个解。好，再来，请你看到第4个选项存在角度呢西塔满足 log 以1/3为底 sin 平方西塔加1大于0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1/3做一个化简。那你想一下哈，0怎么样呢才能让底数1/3得到0？好，就是我的目标是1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这边要注意的是，因为底数介在1跟0之间，所以我们去比较大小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我们要反向，所以 sin 平方西塔加1必须小于1。但是因为它是一个真数，所以真数的条件是什么？真数条件是大于0哦，大于0。所以你发现呢，我的 sin 平方加1会介在1跟0之间，哦，1跟0之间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当我把1扣掉以后，那就会发现 sin 平方西塔必须介在0跟负1之间。这有没有办法办到呢？哦，很抱歉，只要是实数的部分，平方一定一定大于0。所以这件事情它是错的，它是错的。接下来呢，请你看到选项5。选项5它说呢，三角形三边长皆为正整数，好像很漂亮哦。那接下来呢，问你此三角形的外接圆半径必为有理数，这一定对吗？哦，那我们来思考一下。三角形的面积呢有2种算法哦，其实很多种。那我这边取比较重要的2种哦，来看一下。这个呢，我们在三角面积的时候有提过，这叫做海龙公式。海龙公式，你现在看到的这个 S 呢，基本上是周长的1半，所以我们是根号
周长的一半乘上周长的一半减掉各边长相乘。好，那乘出来以后呢，这个开根号就是你的面积了。哦，那当然只有在正整数的时候会比较好用哦，会比较好用。接下来另外的你会看到的是4r 分之 ABC， 也就是利用正弦定理得到的一个三角形的面积模式。好，那这两个有什么关系呢？你会注意到一件事情：整数、整数、整数、整数，整数全部相乘，开根号一定是有理数吗？一定是吗？哦，不一定，不一定。所以这个不一定是有理数。那接下来呢？4r 分之 ABC 是整数。A 是整数 ，B 是整数 ，C 是整数。如果左边这个是无理数，这些都是整数，那 r 就是什么？无理数了。所以这个外接圆的半径不一定是有理数。好，所以呢，在单选第5题，请你选3选项。